如果你有50万的预算，想找一台3.0的机械增压轿跑车，那么一定要看看这台，让我们来看看吧。16年式 Jaguar XF 35T R Sport， 只跑4万公里，我们只卖你51万8，非常稀有的机械增压，加上它全满配。有兴趣，底下有告诉我，我是老肖，下次见。DJ Break It Down。